大家好，这里是小熊美食，今天来给大家说一说买回来的大虾到底要不要去虾线呢？大虾是众多海鲜中最常见的一种，口感鲜嫩 Q 弹，含有丰富的钙铁蛋白质等营养物质。我们在市场购买的鲜活海虾一般体内几乎没有排泄物，所以是没有必要去虾线的。如果将大虾的虾线去除后，在烹饪过程中虾肉结构发生变化，变得紧实发硬，口感和营养都会大打折扣。拿一只大虾，用牙签在第二节这里挑上去，可以看到虾线都是非常干净的。再弄两只来看看，每一只的虾线都是非常干净，没有任何排泄物。所以新鲜的大虾洗净后直接烹饪最好吃，不用去虾线。锅中水烧开，加入葱节姜片，再来点料酒去腥，接着倒入洗净的大虾。大虾最原汁原味的做法就是白灼，开大火把大虾煮熟，大概煮八分钟左右就可以捞出来了。白灼这个做法保留虾的最大营养和鲜嫩的口感，看着就非常有食欲，喜欢的朋友也快动手试一试吧。